9月1号前，在这支影片下留言，我也想要实用挂钩。蛙边在9月10号前就抽出2个吸盘式挂钩给大家哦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蛙家。居家收纳怎么可以少了挂钩？不论是从玄关、客厅到厨房、浴室，甚至是阳台，都少不了挂钩的帮忙。那今天蛙边又带了什么挂钩收纳妙招呢？快一起来看看吧！看影片前别忘了订阅蛙家，开启小铃铛。喜欢影片中的小物，也可以点击商品链接支持我们哦。租屋族或是一些小坪数家庭，玄关空间不大，又或者没有制式的玄关，出入时随手的物品该怎么摆放收纳？这时候我们可以准备2个收电线的无痕挂钩，与 S 型挂钩、伸缩杆与网片式收纳盒来做组合。首先，我们先抓一下想要伸缩杆挂放的尺寸，拿酒精棉片将墙面擦干净，擦干净后等待墙面干燥。然后将无痕挂钩的背胶撕掉，这边要特别注意，无痕挂钩背胶分2面，红色贴纸这一面撕开贴在挂钩背面，粘贴后撕开后面黑色贴纸这一面，将它贴在刚刚擦拭干净的墙面上，贴上后大约静置半天。摆上伸缩杆，再挂上 S 型挂钩，这样一个多功能玄关收纳挂钩组就做好了。不论是要挂钥匙、口罩、短雨伞，再搭配悬挂式收纳盒，也可以摆放出入用酒精喷雾，摆放账单、信件与拆信刀等等，是不是看起来更便利了呢？再来，我们将玄关下方的墙面也用酒精棉片擦拭干净，等墙面干燥后，一样将挂钩贴上后静置半天，摆放挂衣杆，然后摆上入内要穿的室内拖鞋，简易的室内拖鞋收纳架就完成了，不仅方便拿取，也能保持玄关地面的整洁。客厅桌面总是被堆得乱七八糟，又不想摆一堆收纳盒在桌面上，可以利用卡扣式挂钩与网片，这样就能做出桌下小夹层。首先，我们将网片凹折成 M 字形，凹折的2边高度不能相差太多。再利用卡扣式挂钩勾住网片凹折的2个中心点，然后撕掉背胶，像这样往桌底一贴，再用手大力压紧即可。这样简易的桌下分隔收纳格就完成了。可以将遥控器、多的免洗餐具，甚至是摆放热菜的隔热垫，都可以收纳在这边。同时，我们可以将卫生纸反过来摆放，卫生纸就可以由下抽出，也不用摆放在桌面上，也比较不易移动。如果我们再多做几格，然后将书籍、杂志摆进去，这样也可以变成简易的书架，也就不担心书籍、杂志放在桌面上不小心泼到水弄湿了。再来，我们要进到卧房，像这样比较小的房间，床头容易没有空间摆放床边柜，这时候我们可以量一下大概剩余的墙面空间，然后利用卡扣式挂钩与网片做 DIY 组合。首先，我们先找一片大小适当的网片，然后把我们的卡扣式挂钩扣在网片上方，再利用另一片卡扣式挂钩反扣在网片下方。要贴之前，一样先把墙面用酒精棉片擦干净、风干，然后贴上组合好的挂钩与网片，搭配上悬挂式置物篮与 S 型挂钩，这样简易的床边置物空间就完成了。不论是挂钥匙、工作证、充电线，或是摆放手机，都很适合。如果你有带 Apple Watch， 接下来这招你一定要学起来。我们先准备一个无痕挂钩，然后再准备一小段无痕双面胶，先在床头比较高的位置贴上无痕挂钩，然后挂上 Apple Watch， 确认充电的位置后，将无痕双面胶贴在手表充电板背面，再把它贴在刚刚量好的位置上。这样之后充电就只要把手表挂上就可以充电了，不用再把手表摆在桌上，让表带霸占桌面。如果收藏了一堆海报，但没有买框，又不想直接用双面胶粘海报，那我们一样可以利用无痕挂钩与伸缩杆搭配挂钩夹。我们一样量好伸缩杆的距离，贴上挂钩后静置一段时间，放上伸缩杆，
挂上我们刚刚准备的挂钩夹，再夹上收藏的海报，简易的海报展示墙就完成了。这个方法也可以把挂钩夹换成 S 型挂钩，这样也能拿来收纳帽子、小包包等等。如果希望挂比较重的物品，就要特别再挑比较能承重的无痕双面胶哦。感谢本月份的蛙家会员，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蛙家才能做更多丰富的内容。蛙家开会员咯，每个月最少只要1杯饮料的钱，就可以支持我们制作更多优质影片。3种蛙到宝会员专属福利，金蛙最高每月可获得200元课程折价券与居家丛书1本。只要点击频道右上角的加入，选择好你想要成为的级别，再输入信用卡资讯就完成了。只要简单步骤，就能享有专属会员福利，还能以超值优惠参加蛙家开办的各种讲座课程。想要了解完整的会员福利，赶紧点击影片下方资讯栏加入会员，支持我们创作更多新的影片吧。接下来我们来到浴室，看到那杂乱的洗手台台面是不是很痛苦？那我们就来利用挂钩夹做收纳吧。首先我们要准备挂钩夹数个，将挂钩夹夹在牙膏跟洗面乳的尾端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用挂式收纳，洗手台台面就更整齐，且可以摆放其他物品了。然后我们再将一个无痕挂钩倒贴在马桶水箱外侧，然后用一个肥皂起泡袋放入肥皂，再将它倒挂挂钩，然后沿边放进水箱中，这样每次冲水也能让马桶更不易留残渍，同时还能除臭，而且因为每次都是用肥皂水冲洗，日常清洁马桶也会更轻松。再来看看马桶旁的浴室横杆坏掉了，租屋族要修这个很麻烦。这时我们可以利用卡扣式挂钩组，它里面有附一个卡扣式壁贴与一个金属挂钩，我们把它组合起来贴上墙面，再搭配上我们的伸缩杆，这样简易的浴室横杆就完成了。然后挂上挂钩置物篮，这样就可以放一些浴室备品，例如湿纸巾、肥皂等等。上厕所时放个手机也没问题，旁边还有其他空间可以挂晾毛巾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再来，家里像这样的架子，卡扣断掉，可能只能丢掉。这时我们先不要丢，可以利用防水无痕挂钩，像这样抓好距离，贴上4个挂钩，再把原本要丢掉的夹层放上去，然后摆上沐浴乳、洗发乳，这样一个坏掉的收纳夹层就变成了悬空置物架。不止废弃物再利用，还能把它设置在更好拿取的高度，是不是更方便了呢？然后我们走到厨房，看看这台面真的是乱七八糟。这时我们可以准备2支伸缩杆，一片大小适中的网片，数枚 S 型挂钩，挂式收纳盒与束带。我们先把2支伸缩杆用束带固定在网片两侧，然后将伸缩杆支撑在顶柜与流理台面上。立起的位置可以依自己的使用习惯来选择，挖边将它立在流理台与灶台之间，这样可以做2面使用。靠近流理台那一面，我们可以将 S 型挂钩挂上，然后挂上我们想挂的厨房用品。靠近灶台那面可以挂上有挂钩的置物篮，再将调味料放进去，然后利用 S 型挂钩挂上锅铲、大汤勺等烹饪工具，拿取也更方便。这样也能区分两侧要使用的物品，不会通通挂一起，要拿的时候就不会被东卡西卡的了。利用挂钩搭配上其他工具，可以让不同空间有不同的收纳妙招，真的超实用的。今天的挂钩收纳妙招，你最喜欢哪一种呢？或是你还有其他更厉害的妙招吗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。今天蛙家的影片到这边结束啦，那么我们下次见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欢迎点击下方超级感谢支持我们。看到喜欢的商品，也可以透过商品链接购买，让我们有动力做更多实用的影片。蛙家每周3更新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